好，大家好，咱们这个高级班的第二节课呢，就给大家来直接上干货啊，这一套13套的一个基础阵法啊，有13种方法。那么这些基础阵法呢，我们可以应用到任何一个命主哈，任何一个人。第一，我们首先要把这个八字基础要学明白啊，因为你要分清他的喜用，他要什么，懂吧？哎，你分清，比如说他现在缺的是金，你要给他补上金；或者他现在缺的是木，你要给他补上木。这种最起码的喜用啊和吉凶，你这个要这个判断出来啊，要判断出来他要什么，对吧？那么你知道他要什么了，我们就可以给他补了。那怎么补呢？最简单，还有这个效果啊。这个也是比较快的，我们就通过他的日常生活下手，就可以给他补的这个效果就可以很好啊。再想看望一点，再想强一点呢，我们就要通过一些风水的阵法来整个的布局啊，整个的布局。那么这13套呢，大家就可以怎么样配合着八字啊来看看完之后，你就可以跟命主说，可以跟你的朋友说，对吧？你可以有这个13套基础阵法，看一看当中可以运用到哪一方面啊，哪一种适合他，你尽量这13套你都能给他用上，那是最好的啊，不怕补得太旺啊。就最早我们的这个学员。来问也是当初，比如说我跟我这恩师在学的时候，也是我们都在问哈，说他补了13套能不能太旺了？这个，我跟你讲，他跟天上的大运流年星相比起来，还是非常的弱小，还是非常的弱小啊！可以这个强化一下他整个的自身的一个能量啊，他会往好的方向去走啊。所以说他跟整个的流年星、大运星、月星比起来。他这个力量很小的啊，他这个力量很小的，想要力量非常非常大的话，你就要做风水阵了，就要做风水阵了啊。那么整个的这一套东西啊，这个应验的效果也是很不错的啊，大家都可以去用一下啊。通过他的衣食住行来让他就是随时都有这个，把他自身的缺失，比如说他缺金啊。把他自身的这个筋随时都能给他补上啊，自身的缺失随时都在啊，一直在他身边待着啊，这种感觉啊，这种感觉懂了吧？哎，我们就是通过这一些这个自然呢，还有我们的行为习惯呢，包括我们的这个衣食住行啊，大家可能这个有的可能了解啊，咱们这个世间万物都分五行啊，都分五行的，懂吧？每一个都有五行的，所以说我们要分得清啊，然后给整个给顾客制造一套方案啊。至于这个很多学员问这个，如果是怎么去对这个顾客去收费啊，这个你就自己定啊，这个你就自己定，你可以分出几个档位来，对吧？你布大风水阵多少钱？你看八字多少钱？啊，你给他基础的解决一下喜用的这一个问题是多少钱？对吧？哎。那么咱们这个言归正传啊，那么首先我们看第一种，也就是我们常见的，就是佩戴某种吉祥物啊，佩戴某一样饰品来补相关的一个五行啊。那么这里简单给大家做了一个分类啊，简单做了一个分类，这是常见到的。你像金色的啊，比如说金发晶，大家看没看到那个手串那种金发晶里面带金丝的啊？大家一搜就有，我就不给大家去找图片了啊。一搜就有金发晶，这可能比较贵一些啊，要看品相啊。比如白色的和田玉啊，这些都贵一些。那么阿富汗玉呢，就比较便宜了啊，比较便宜了。还有白色的翡翠啊，你看这都属于白色啊，属白色。比如说这个黄金、白银，也属于金啊，也属于金。为什么首选这个？这些石头呢？因为它的这些能量比较大啊，玉石的能量是比较大的。这个黄金和白银，除非你带很大啊，这就带很大的就很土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带整个一个大黄金项链的在这，太土了啊。所以说，我们还是以这些玉石啊或者文玩呢来去补啊。至于它能量的大小，之前有人说啊，那肯定是什么翡翠的这个能量
更好一些啊。这红宝石，你看这那么贵，对吧？几十万都有，上百万都有，当然是这种最好了。我跟你说不对啊，经过这些能量的测试，全是一样的，没有太大的一个差别，没有太大的一个差别。这时候你就看这个顾客，我们的命主这一个喜好，还有他自身的条件，你可以告诉他，比如说这金发晶也可以啊，阿富汗玉也可以，阿富汗玉几十块钱一个，对吧？和田玉也可以，就看你用哪一个啊，翡翠也可以，看你用哪个，你喜欢用哪个你就挑哪个啊，都可以。那么你像有钱的他就不在乎了，对吧？那我就要带一个翡翠，我就要弄一个最贵的和田玉啊，我不在乎花几万块钱这种，懂吧？哎，你要看顾客来讲，那你一个工薪阶层的，你要买这么大，买这么这个贵的东西，对吧？他接受不了的，所以说几十块钱啊，这些都能接受的啊。你比如说阿富汗玉，对吧？哎，然后呢，咱们也有这个之前。这个我在收学员有这个家里做这方面生意的啊，特意学完之后要配着来的啊。你们自己如果想弄的话也可以啊，也可以有很多啊，自己搭配着来说，我这有什么什么，你可以在我这儿选择啊。你是变相你说你给顾客去开光啊也好啊，你是给他加持也好啊，那你就是看你自己了啊，看你自己了啊。你是你去给送到寺庙啊，给他这个诵诵经啊也好啊等等，给他加持。再加一份这个能量啊，从他的这个能量基础上再加一份能量，那就看你们自己了啊，看你们自己去定，都可以搭配着来啊。因为好多这个80%都是这个目的，就是要做一这份生意，通过上面来这个增加一些收入的啊。所以说这些我要跟大家说啊。然后我们看属水的，代表的就是黑曜石，黑色嘛，对吧？黑色的黑曜石属水，然后青金石也是属水的啊，也是属水的。然后呢？这个属火的呢，猴玛瑙这种就很便宜了，对吧？这种就很便宜，啊，还有朱砂稍贵一些，啊，南红呢就比较贵了，还有红翡翠和红宝石啊，这些就看这个咱们的命主怎么去选啊。这个什么叫价格都有，这个能量都是一样的啊。木，属木的呢就是绿色的吧，对吧？哎，绿色、青色的这种，绿色的玉。俄罗斯的这种玉啊，也有这个俄罗斯绿色的这种玉，还有墨玉啊，还有绿翡翠啊。属土的就是黄色嘛，黄龙玉啊，黄色的和田玉、黄翡翠啊等等，有很多这种，其实大家一找就很容易找到啊，很容易找到。那么大家就发现哈，所有这个属相都用颜色来代表啊就可以了，用颜色代表就可以了啊。然后这是饰品，这一个饰品。那么。除了饰品呢，我们其他的正通过这个平时吃的东西，其实这一方面吧，挺难的，啊，挺难的，因为这个好多日常在吃东西的时候，无论是在家哈，还是去出外面吃，还是上朋友家吃，还是上自己的亲人家吃，你这个都不可能依照咱们自我的一个标准来，对吧？所以说，我们可以去给他一个建议啊，就是平时你多偏向这面，可以吃。通过食物可以补一补啊，通过补一补相关的这个属性啊。那么你像这个金的话啊，金的话像白色的啊，白色的那种白菜啊，大家见过那种白色的没有绿叶的那种白菜啊，有绿叶的就属于木了啊，有绿叶的就属于木了啊。那么还有这个些洋葱啊，这些蒜呐，也属于蒜又属火又属金啊，还有梨。啊，白色的梨、萝卜啊，还有山药，对吧？那像去皮那些的山药也属金啊，山药本身也属土啊，比如百合、银耳、鸡肉，尤其这个鸡肉啊，这是属金的啊，有机嘛，对吧？哎，申猴有机，这个有机就是属金的啊。祖卯酉也是正西方，啊，也是四正的一个，也是桃花的一种啊。然后属水的呢，那就黑色是属水，那叫黑色是入肾的。啊，白色是入肺的，在中医来讲，它都是通的啊。比如这个黑豆啦，啊，香菇啊，黑芝麻呀，黑枣、桂圆，啊，然后这个乌梅、木耳香菇啊，这血虫了，还有这个就是动物的这腰子，烤大腰子，这就属水的啊。还有这个膀胱这方面的，肾脏这方面都属水的。
都属水的。然后火是入什么呢？火是入心的啊，红色是入心啊。比如说吃辣椒，它是整个的通我们这个心经的啊。红豆啊，这是补气的，对吧？番茄啊、荔枝啊、大蒜呢、啊、羊肉啊，还有抽烟。你看，有的人抽烟就没有问题，有的人抽烟就不行。其实烟它也是一味中药啊，也是一味中药。你看你自身的能量，比如说我的火旺，我一抽烟抽时间长我就难受啊。在去年我就直接就忌了，啊，到现在几乎就不抽了啊，基本上就是没抽过了。但是你看啊，八字当中它这个火，它这个火，缺火的，啊，它其实抽烟也有一部分在补充它火的这一个能量啊，补充火的一个能量。所以说有的人抽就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啊。但是呢，我们不能建议啊，我们不能建议他这个。抽烟，你像抽的太多的话，那整个的物极必反，那整个的这个火来克金呐啊，所以说吸烟整个的对肺部就有问题了，对肺部就不好了，啊，所以说你也不能控制它这个量，对吧？但是这里我要给大家去讲啊，我要给大家去讲到这个，还有这个高度的白酒其实也是属火的，既属金又属火啊，还有姜、红萝卜啊、龙眼，这个乳鸽。啊，鸡心啊，心脏嘛，本身就是属火的啊。比如说这些脏腑上的动物的脏腑，这些都属于啊。比如说猪肝，它就属于木啊，对吧？哎，它都是这么来的啊。朱红、鸡红就是猪血和鸡血啊，还有这个朱古力啊，蛇啊，这个辣螃蟹属于辣的，这个黑白胡椒啊，这些都属于这个炎炎向上的啊，都属于火啊。还有木，比如说这个猪肝呐。啊，猪爪啊，鸡肝啊，绿豆啊，核桃啊，还有这个等等等等啊，还有一些所有的这些绿色的绿叶的蔬菜，全属于木啊，全属于木。还有这个土，牛肉、羊肉、狗肉、瘦肉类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土啊，土代表着脾胃，脾胃代表着运化，对吧？脾。煮的是鸡肉，啊，煮的是鸡肉，煮的是瘦肉来，瘦肉类的，所以说它属土，明白吧？哎，你像什么猪肚、牛肚、羊肚啦，肚啊，它也属于土，啊，像这个木瓜啊、花生、黄豆啊，也属于土啊，既属木又属于土啊，木瓜既属木又属于土，因为整个外表它是黄色的啊，外表是黄色的。所以说食物就这些，但是很难呐，啊，很难很难能遵守啊，这个太难了。你这种其实它跟这个和尚让这是当和尚，这个让老百姓祭肉似的啊，挺难的啊，很少有毅力。所以说这一块我们只是给顾客建议，就是你偏向这一方面，偏倾向这一方面来吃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还有整个的我们的着装啊，我们的衣服。衣服从上到下也是啊，你像最早最早我在参加周易大会的那个时候啊，我碰见的那个我的那个之前的那个学周易的朋友啊，然后呢，哎，这里插一句哈，大家学的时候千万千万不要因为被这个钱啊所这个牵制，我遇见的这个朋友就是被牵制的，是一个女的，挺胖，知道吧？哎，我还跟她这个探讨过，也跟她。这个学过一些东西，他的水平是真好啊！水平当时我一看真好，比一般的这些所谓的大师要好，还挺年轻，一个胖那胖女的，很年轻。但是呢，他所有的东西全往钱上来啊！哎呀，你得整这个呀，我这设计的这个黑曜石，啊，你得这个补一补水啊！你看我找人设计的怎么样，卖你多少钱？我翻手一查淘宝，一模一样，你什么找人设计？你不就是进的吗？网上在二三十块钱、三四十块钱的东西，他卖四五百。我跟你说，谁都不傻，来找你是人家心理安慰，来信任你，懂吧？是信任我们，不是说他来了就是所有权听你了，他就变成傻子了。你说什么是什么？那你坑一回还能坑了吗？我结婚的时候他去了，然后在整个我的这些结完婚后他没走，完了开始挨个给我朋友，就是我们朋友坐一堆儿哈，还有外地来的。挨个给人算，
然后一看是我的这个朋友啊，大家也都给面子哈，也寻思是我说挺厉害的，大家也都信，然后过来都算，算完了这个要2000多，要布一个水晶洞，那个要3000-5000，要做一个什么什么东西，啊，那你说我能说什么？我只能说过后他走之后，我跟我的身边的所有的朋友都说，我说没有必要，你要想补，你都可以，啊，用低价的这些东西，能量都一样的，你要补什么？对吧？你走了。你夸家给我这些朋友，你整一圈儿，完了把钱，对吧？挣一下钱来，那谁也不傻呀。那我们这帮朋友也不傻，虽然你算得准是准，但是一听这么贵，对吧？而且说话来讲就往这方面钱这方面也不行的。时间长下来，我跟你讲，他的生意都不好，到最后就不好。为什么？谁都不傻，能过来算的都是经历一些事情的，能经历一些事情的，社会上三教九流哪个没接触过？对吧？你只是这方面一个服务行业，你不是什么寺庙当中的神呐，什么人来拜你，说的能把说所有的那种信仰放在你身上，那可能说把倾家荡产说的有的那种冲动呢，是吧？啊，就要捐挣多少钱，要捐20%，你不是，你这不坑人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在我这学完之后，我建议大家以这个顾客解决问题为主啊，然后我们。以这个长远的打算来，啊，让一生二，啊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，对吧？那么复利的方法，一生二，二变四，四变八，那不这么变，不这么倍数的变，对吧？四个当中再有两个给你介绍的，或者再有一个给你介绍的，八个当中再有两个给你介绍的，你得有多少顾客呀？你还在乎这些东西？